我的诗有毒。近些年，气候与人心越来越紊乱，像一个妇女正在更年的经期。如果你胆子大，就尝尝我的诗吧。别担心，我的诗色香味美，不烈性，不会一杯要了你的命。在早晨，它像一杯波尼牛奶，又香又甜，仅仅加了一点点感官的成分。中午端上来一盘用醋和盐水浸泡过的我的餐前水果诗，农药残留98%被冲走。媒体说，农药溶解盐水和醋。不要害怕，放进嘴里咬一口。健康要多吃水果。我的诗是水果之王，它杂交了翻译体的味道。傍晚，如果你胆子大，去和雾霾约会。你把我的诗砍掉一些标点符、虚词和参差不齐的敏感、危险句子，横过来就成了隐喻的口罩。用我的诗吸毒，用缺席的天空为雾霾送葬。